Hello，Hello，Hello，Check，Check，Check，人来了，哇，怎么国务卿来了？好，今天我们继续做这个啊，每天一次的这个啊，疫情特别小组的简报啊，我们做一个即时的这么个翻译。我看到今天的人这个啊阵仗有点不同啊，好像那个蓬佩奥一来，是不是有什么重大的这个？外交的动向是不是要报道一些这个关于国务院从海外把美国国民接回国内的一些更新啊，是吧？啊，今天估计会讲的时间很长，因为发现他们下面都有椅子坐了啊，有板凳啊，可以抢板凳了啊。今天是我先那个负责这个直播的前大概不到50分钟，然后接着让我们的那个文琪战友啊，文琪啊，还有我们的那个年轻人 Viola 啊， Viola 也做的接的这个直播的翻译。好，我看到总统来了，总统出现了啊。非常感谢。Thank you. This is a holy week when religious believers. 这个是一个神圣的啊，宗教性的节礼拜。全国人民都会这个遵守这个 Passover。这个礼拜五呢，哎，是不是就是？就是我们的复活节了。周日的时候就会庆祝我们的这个复活节。我们的这个教堂会有很多的这个复活节的聚会啊。我们也一点点把我们的国家啊带回正常啊，以往的那种情形。现在呢，就新来增加了两个国家啊，被这个疫情攻击了，现在已经增加到184个国家了。但是我们会很快的赢得这场战争。今天呢，早些时候呢，我跟这个10000多名啊，这个宗教的领袖啊谈了电话。我们可能是这个物理距离呢，就是分不在一起啊。但是我们一起这个祷告啊，相信我们的上帝啊，会给我们帮助和力量。同时，我们也跟这卫生部啊，还有这个各州的州长啊，不断的给我们更新一些我们的这个对抗疫情的这个新的这个动向。那这可能会比我们想象的要快的发生啊，胜利就在前方。全世界呢都在关注我们的这个动向，而且他们对我们取得的进展非常刮目相看。同时，我们也会把我们的这个所有的信息呢，给及时给他们提供过去，让他们也得到我们的一些这个透明的这个信息交流。同时，我们那个在伦敦英国的这个代表呢，也给我们反馈了这个 Boris Johnson 的这个病情的这个进展，他康复的不错，恢复的不错。我们给 Boris 和他的这个家庭送去了我们的问候啊。他之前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爱戴的这么一个首相，做得非常棒的工作，他热爱自己的国家，也爱我们美国，希望他没有事。说到这些伟大的人民呢，这些我们这个 Mike Pompeo 今天也跟我们在一起，等一下他会跟我们聊一下。等一下会回答几个问题啊。庞培要先说几句话，等一下还要回去工作啊。感谢总统。在总统的领导下，
我们也在尽自己所能来对抗这个病毒，主要就是把海外的美国国民带回国。你看到我们的国家目前呢整个都关闭了，包括铁路啊、公路啊，还有些其他的基础设施的这个不运行。从1月29号呢自己前以来呢，我们已经带回了这个50000名美国国民啊，从大概这个90个国家啊，通过航班啊490个航班班次、啊、把他们从世界各地接回国家。我们与这个外国的政府啊、军队啊和机场啊和这个医疗队伍啊、酒店啊各行各业的合作，然后把他们我们的国民从海外带回国，结果是来自全世界啊，世界各个角落。我又给你讲一下我们这个团队一个非常让人这个印象深刻的这个故事。比如在秘鲁河的船上啊，我们就把这个亚马逊这个亚马逊里的这个国民啊也救出来了。哎，在尼泊尔啊，在洪都拉斯啊，同时洪都拉斯国实行了7天24小时的这么一个宵禁呢、啊。但是我们的大使呢，就立刻采取行动了，把这个围困在那里的美国人啊，就第一时间呢就把他这个带回国家。我们也不断收到各种信息、哦、让他知道我们的国家不会让把他们这个滞留在海外的。从他们回来以后呢，也满含热泪的给我们写了很多信啊，说上帝保佑美国，上帝保佑这个我们的美国人民。我们的这个遣返小组啊，还有我们的这个大使使节啊，都做了非常棒的工作。同时我们的国防部啊也帮助了我们通过这个整理各种航班啊，把我们的这个兄弟姐妹啊从海外带回来。同时呢，作为我们的我们也会继续努力呢，把我们这个跟这个与我们的 CDC 的官员啊一起合同协作呀，这样的话把国民带回国呀，同时我们尽快的开放我们的经济啊，重新回到正轨啊，当这个危机结束的时候。有人对蓬佩奥有问题吗？你做的工作太棒了。我在想这个世界各个角落的美国人啊，他们想回家的时候呢，我们还有这大概几千个美国公民在海外仍然跟我们进行联系啊，我们也正在努力把他们带回来。他们有可能就是出去旅行了，然后跟他们的教会一起去旅行了。希望我们的国务院呢也尽量的努力把他们第一时间带回来。他们有时候在一些比较偏远的地方啊，经常离这个当地的首都啊或者机场的比较远，所以说把这个整个协调这个航班啊或者跟当地的政府官员一起提供救助啊，所以说是有一点困难的。但是我们也不断的努力啊，我每天都一点点的努力啊，向前进一步啊。我们是尽我们所能啊，尽快的把他们带回来。我们只要有资源的话，有能力和人力的话，就一定会继续做下去，直到把他们全带回国家的。你知道我们的这个大使的工作人员可能在海外也有人被感染病毒啊，你们是怎么做到怎么？大部分的这个海外的公民呢，都不是我们的这个政府官员，大部分都是普通的居民啊。比如说武汉的这个大使馆呢、领事馆呢，我们就第一时间就把这个人员撤离了。但是居然有些人被检测成阳性啊。但是我们也尽量跟那个，比如包括跟国防部一起合作，尽量减少这些人员的这个暴露在这个病毒之下，防止他们接受被感染。
this is not the time for retribution, but it is still the time for clarity and transparency. 虽然现在不是这种报复和惩罚的这个时间段，但是我们仍然希望这个透明和这个和公开啊，这个信息啊。这样的话，我们就更好能够研发这个救药，这个治病的药啊，还有这个还有疫苗啊，包括中国在内的每个国家都应该这么做啊，都应该主动的分享他们的数据啊，同时跟我们美国国内的最好的科学家一起啊，这个把我们国家的经济啊，这个重新开放啊，重新带回正常的生活呀。同时也是每个国家的责任啊，就是说包括中国呢啊，尽量是每天就是努力的把这个疫情控制住啊。你希望中国会当时尽量会更早的跟我们分享他们的数据吗？他说现在还不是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搞减一个时间再评论这个问题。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啊，已经发起了这么一个7亿美元的这个筹集资金的这么一个项目，但是中国只给了2000万，你怎么看待这个问题？我们现在的还在重新考虑这个给这个世界卫生组织这个提供资金的这么一个事情。这个国际组织啊，都每个都要不停的工作呀，然后这样的话就能够提供他必须这个交差呀，是不是这样的？因为我们把我们这个纳税人的钱交给了这个国际机构，他们必须要做事啊。他们必须要实现自己该做的事情。但是那个世界卫生组织明显没有完成他应该要做的事情。我知道，就是我们的国务院的一些工作人员也被感染了，那他们会就接受这个氯喹的这个治疗吗？他说我不能够回答你这个问题。但是我们会这个尽量的提供最好的医疗资助帮助啊。你能给我们公布一下这个伊朗的这个疫情感染的人数和死亡人数的最新数据吗？我们第一天的时候就知道这个伊朗的就被病毒这个攻击的啊，这个不行不行的了啊。我们也是第一时间说是要给伊朗提供这个人道救援这个救助啊，但是他们拒绝了。我们要提供帮助呢，包括伊朗在内的其他国家。但是我确实，我们目前来说没有从伊朗拿到什么一个更好的数据，他们也没有跟我们分享他们的数据。我们要确保我们的美国国民呢得到最好的什么医疗物资啊，包括口罩、手套啊、外套啊。然后我们再会接下来考虑是不是把我们的这个医疗补给啊提供给他们。经过其他国家，我们美国其实是非常慷慨的了。我们已经这个给这个帮助世界上的其他国家提供很多帮助了。比如说 CDC 的这些官员，包括我们的这个福气啊，还有我们的这个 Perks 医生啊，都是跟世界上其他的国家紧密合作的啊，提供帮助的。Very, very difficult, very fraught place. We were blessed. They all got back
就是我们的官员就是派到海外去把我们的国民接回来，他们会不会有这种被感染的危险？他说是的，是有这种危险，但是我们第一时间呢，比如在武汉测桥的时候呢，就非常的专业了，非常小心啊。很幸运的是当时我们没有人员感染。目前呢，世界上其他地方的一些大使馆的相关的这个提供服务的一些人员呢，我们有三个人员啊是死亡了，都是当地的雇员了。就是关于我们这个国内的一些我们的一些政府官员呼吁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谭德赛去辞职的这件事情，你怎么看呢？现在我们的首要任务是这个保持那么美国人的健康和保护他们的生命。现在，保证我们的美国的这个优先啊，然后再讨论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人员的配置的问题啊，人员的这个。你是怎么认为这个中国提供的这个疫情的数字的？现在目前呢，我们能够得到来自中国方面的数据，我们也非常感激他们的配合。但是我们还是要不断的呼吁，要完全的合作的话，就意味着要不断的共享透明数据和透明化他们内部的实际情况。很明显的话，如果我们要一起度过这个难关的话，我们要不断的这个共享我们的数据。啊，这个庞培奥就回去干活了。Just a few days, we've delivered nearly 11 million N95 masks to hotspots around the country. 那目前呢，在接下来的这个过去的一段时间里，我们送去了大概1100万的这个 N95 口罩，去那些纽约和新泽西在内的这些疫情爆发的热点，同时180万的口罩送到了芝加哥呀，还包括这个路易斯安那呀，也是100多万个口罩啊。他们现在做的不错呀。比我们预想的要好，也明显呢，我们也帮助他们搭建了一些新的医院啊，提供了更多的病床啊。目前呢，我们已经向美国各地呢，就提供了8000个这种呼吸机，但是我们的仓库里面还有10000个待命啊。他们一旦需要的话，我们就会把它发出去。同时，这个飞利浦公司呢，也这个加倍的生产这个呼吸机，这些都是比较这个高质量的呼吸机。同时，我们也去掉了这些这个官僚的阻碍呀，这样为飞利浦公司更快的生产这个呼吸机啊铺平了道路。这样的话，就帮助这个美国啊拿到更多的呼吸机啊，这个救死扶伤啊，也非常的重要了。而且我们就是也会把我们这个呼吸机啊送到别的国家啊，帮助他们的这个。疫情的这个控制。In addition, beginning in May, we'll be receiving almost 300 million new face masks. 在这个五月的初的时候呢，我们大概就会收到这个将近3亿的新的这个口罩。而且这个在6月份的时候呢，我们也是订购了更多的这个口罩，这样的话我们就会有源源不断的充足的这个物资储备，所以这个加起来大概就有将近这个5亿个口罩啊，到六月份的时候。这杜邦和 FedEx 的协同合作呢，我们也是源源不断的这个提供了更多的这种啊这个医疗物资啊。同时，我们也有大概75万个这种医疗大罐啊，非常非常好的
非常好的质量的这个医用服装。And my administration is taking unprecedented actions to make new therapies. 同时，我们的政府呢，也与这个最好的科学家一起啊，鼓励他们不断研发，就是最好的这种啊，这个解药。They are coming up with things that are, I think, I hope.我们希望在不久的将来呢，他们会提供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这么一个药物。我们的这个联邦储备啊，我们大概一共大概有这种像3000万个这种氯喹的这种药剂哈。就是来自好像密西根的一个这个议员啊，他也是这个感染病毒啊，感觉要不行了，后来就试了这个氯喹，然后就康复了，然后他对我们表示非常的感谢啊。密西根的一个参议员众议员，他做的非常的不错，给他们自己的那个州，他现在这个身体恢复的不错。In addition, the zithromycin and zinc, they say zinc. You should add zinc. Now, it's all has to be recommended by doctors. 现在这个 zinc 也是可以被这个医生推荐啊，来给病人开这个药了，来治疗这个肺炎。So you add the zinc and the zithromycin, and it's been.Had a lot of good stories. 有很多非常好的故事。Almost 30 million doses. 我们现在有大概3000万的这一个氯喹的这个药剂啊。是我要感谢这个印度的这个穆迪啊总理啊，准许我们可以这个订购这么更多的这种啊氯喹的药物啊。Ensure critical infrastructure workers can perform their job safely.同时呢，今天呢 ，CDC 也颁布了一个新的指导方针啊，让告诉这些这个基础建设的这个行业的工人如何有更好的保护自己。And as you know, they made a statement on January 14th, I guess it was, that there was no human-to-human transmission. 比如说，这个我们要聊聊这个世界卫生组织了，在1月19号的时候，他竟然说这个肺炎是不会人传人的。他同时对我也非常批评的特别厉害。比如说当时我关闭来从中国来的航班以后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第一时间就跳出来批评我。比如说去年呢，就是我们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就大概资助了大概就是 hundreds million 就是上亿美元的这个资金啊。比如去年的话就是大概4亿5千万啊。中国只有几千万。500 million and China paid less than 40 million. 在这之前呢，我们是大概付了5亿啊，中国单只付了这个4000万。同时，这个基本上这个同样的这个巨大的差距哈，也是在过去的多少年了都这样，对吧？这个我想就是说，世界卫生组织一定要把他们这个优先权啊、优先的这个任务啊，一定要分得清楚一点。但是很明显呢，就是说他拿了我们的钱，但是却为中国服务哈。所以我们要继续进行这个调研一下，然后再决定呢，是不是我们要这个终止这个对，或者是减少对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资助。你想想看，一年几个亿跟那个中国的4200万，这个很明显，这个是非常不公平、不好的一件事情。其他的国家也是跟美国相比，也是给世界卫生组织太少的这个资助了。但是，而且重要的是，这个世界卫生组织不断的犯错啊。I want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express the thanks of an extremely grateful nation to the Americans who go to work every day. 我要感谢我们的美国公民呢，每天都在这个危险的境地中啊坚持工作啊，比如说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行业啊。
比如说照顾和保护啊，还有提供食物啊，给我们的美国 国民啊，包括这个地级救人员、执法人员啊，食物的供给人员呢、啊，还有那些这个收银人员呢、啊，还有还有小店员呢、啊，他们目前在这个非常危险的这个病毒大流行当中呢，仍然坚持这个工作，他们身处危险当中，而且是非常大的危险。他们太棒了，我要说那些这个收银人员呢，他们也是美国的英雄啊，我要给他们点赞。希望呢，很快我们就要恢复正常了，同时我们要不断悼念那些因肺炎而失去生命的人们。从现在开始呢，这个我们已经看到了这个我们的这个非常非常严厉的这个举措已经减缓了疫情的扩散。纽约、路易斯安那、金掌，我看到呢，就是说这个他们的数字也在不断的变化。而且这个变化的非常的快，希望呢很快呢，这个我们的这个监视的这个疫情的曲线呢，就会从这个峰值上下来。而且我们的前面的光景会越来越好的，我们一定要度过这个难关。但是有些人很不幸呢，他们可能就会失去生命啊。我们把这个纪念啊，也献给那些这个遵守纪律的那些美国国民啊，自律的国民呢，你们都非常那个自觉的、严格的遵守这个保持社交距离啊。我们希望呢，那个尽快的打败这个隐看不见的敌人，拯救无数的生命，因为我们已经看到曙光就在前方了，就像我之前说的那样，我们一定会发动所有的这个医疗的这个资源啊，发动这种医疗的这个战争啊。同时，我们要开放我们的经济啊、金融啊，而且我们要不断的继续向前呢。昨天呢，我已经要求国会呢颁发了这个继续增加了大概5亿美金的啊，扩大这个工资保护的计划。追加了5亿美金的这个申请，这样的话，我们的生意呢，我们的这个小企业呢，就能保留自己的员工啊，继续营业啊，而保护这个300万的美国的工作呀。我们希望尽快通过这个提案呢，希望呢这个法案会通过两党一致就通过，因为我们没有时间再玩这个政治游戏了。我们就是想要这个帮助我们的小企业和他们的工人，而且我们会做第四阶段的这个抗疫的第四阶段的这个开展这个计划。250啊，就是2亿5000万啊 ，sorry 啊，这个刚才说的数字有问题。这会帮助这个大概上万个这种贷款啊。民主党和共和党也不断的这个团结一致啊，团结一心在这件事情上面。我们希望会很快的把美国的健康啊、美国的经济啊恢复正常。我觉得现在美国的整个全国上下的这个力量又重新集结起来了。我们比以前更加的坚强。我学习了非常多，同时我们也追加了非常多的这个强有力的这个刺激方案，希望我们能够把我们的基础设施建设，包括这个高速公路啊和其他方方面面的也重建起来。在我们的国民这个坚忍的度过这个目前挑战当中呢，我们也不断发现，我们不断见证了美国人的勇气啊和他们的决心啊。同时，这种也让我们不断的考虑到这个，不论这个病毒有多困难的打败，我们一定会克服它的。而且我们一定会重现这个我们未来的这个光辉的局面。当我们打败了这个邪恶的怪兽之后呢，我们一定会更加的紧密的团结的以后。
我希望他这件事情会很快的就结束。因为我们的国民太棒了啊，所以说接下来我要就开始回答你们的问题了。ABC 报道就是说你的这个情报 机构呢说早在这个一月份的时候就警告这个病毒的大爆在中国的大爆发，你是当时是怎么回应的呢？你怎么理解的呢？我的回应就是我这第一时间就决定关闭来自中国的航班，同时我们也关闭了这个跟那个欧洲的航班呢。就是说他说问这个我们的很多美国人都非常关心啊，美国的这个经济重新开放啊，就是说你有什么依据呢？你跟大家说说什么样的依据，什么样的情况的现实下的话我们就会重新开放我们的这个经济啊。他说要基于我们的这个疫情不断更新的这个疫情的这个曲线了，对吧？很明显就是我们比这个预期要进展的非常更好了，但是呢这件事情不会是一下子发生的，我想但是我们很应该很快啊，就有可能就是说跟我们的这个专家呀这个和各行各业的不同的这个精英啊不断讨论这个什么时候是一个合适的时间来重新开放我们的这个经济啊。因为我们现在目前呢就是说首要的任务就是不断的加大这个测试的这个能力啊，要求这个测试系统这个加班加点的工作。因为我们现在就明显比世界上任何国家做的测试都多。因为测试的能力也是展现我们的实力啊，对吧？这为什么我们可以做到这一点，而且我们做得很快，而且我们的测试也非常的准确了。他想问一下就是关于这个美国这个基础设施建设的这么一个问题，他尤其提到了这个田纳西当地政府的这个比较滑稽的一个这么一个举动吧。他说这个官员呢工作了很久啊，老资历了，但是他拿的工资也非常的多，但是他没有做到这个该做的工作。他说这个人是他拿了那么多钱却没干那么多活，说这非常不好啊。他说这个事情已经发酵很久了。你说你应该是你的建议是应该减少这个基础设施建设的这些成本吗？我在等有人问这个问题。今天的这个气氛很融洽，没有那种很紧张的这种情绪啊。Your son yesterday jokingly said that he was going to advocate for it, and I was wondering if you've seen the show and if you have any thoughts. 啊，在 Netflix 上有一个电影叫做这个 Must Be Done, Tiger King, 说有一个被判了22年的一个人啊，请求希望你能不能给他这个提供赦免啊或者减刑啊。哦，就是说这个人就是因为雇佣了一个人杀害了一个就是保护动物权利的这么一个人，然后被判了22年。你是跟他站在一起的吗？你介意我们应该你介意要给他赦免吗？
我会看一看的。Last week, your top experts were saying that we should expect 100,000 to 240,000 deaths in this country. You've been talking about how it looks like maybe things are plateauing. Are these numbers now being revised? 就是上个礼拜，你的这两个专家说，我们的美国的预期这个死亡人数可能在10万到20几万。那现在你说我们的疫情大概出现了这个平缓了，curve也趋于稳定了。你现在要有什么更新吗？这个现在这几个数字还有什么变化没有啊？他说现在我们明显我们的疫情发展的比我们现在想象的要好，这控制的要好，所以我们现在请这个Burks 医生来给我们说一下。I think all of you, many of you have done the analysis of the same models that we utilized, and if you do the models, 因为你们都看到了我们之前用的模型做的分析了。At the same time, we carefully looked at Italy and Spain.同时我们也不断地借鉴意大利和这个西班牙的这个疫情的爆发的这个走向啊，作为借鉴啊。同时我们也就这样的话，我们就不断理解的话，它这个别国的这个发展对我们怎么样预测，也做出一个不断的校准。比如说意大利啊，还有这个和西班牙，他们的死亡人数在不断下降啊。同时，这也是我们美国目前这个借鉴的这么一个也关心的这么一个啊，这个一个用于建模的这么一个依据哈。我想说的是，我们就是这是一个美国人的这个非常重要的这个个人行为的改变呢。你们的这个严格遵守这个指导方针啊，这样也会帮助明显大大这个控制了，疫情的这个扩散啊，减缓了疫情的这个爆发呀。啊，我们也这个预计啊，接下来的几个礼拜，我们的死亡人数也会再下降的。但是我想，这个数据模型啊，毕竟是数据模型，它不是现实啊。因为我这个一辈子呢，都在不断的这个验证啊，这些数据模型，这些都是可以变化，实际随时可以变化的这些情况。你们看到这个全球范围内，有些是美国国人啊做的这种减缓疫情的努力啊。每个人啊，这个疫情小组都做得非常棒的工作。我不想说我们已经打败了这个疫情，但是我们确实说，我要说呢，我们的这个几率打败这个疫情，非常大的打败这个疫情的几率是非常非常大的哈，非常。我们现在取得的成绩很明显是我们美国国人的这个决心啊和他们的这个努力的结果。对，就是说这个我希望我们的这个Yesterday, you said you had not seen Peter Navarro's memo on the coronavirus back in January, February 23rd. 你昨天说这个，你没有看纳瓦罗在一月份做的这个病毒的这个备忘录。我不记得了。现在我看了这个备忘录。因为当时的时候，世界卫生组织啊，就是说就做了和做了非常多的错误的决定啊。因为当时，但是你看到当时我做这个快速的反应和决定的时候，每个人都很惊讶啊！我关闭了这个跟中国和这个欧洲的这个航班啊。
politicizing. I agree with that. He said that consequence of this politicization could actually create more body bags. 就是这个谭德赛今天警告了，说我们如果就是警告川普说，如果大家还在把这个疫情政治化的话，他会可能会预计会有更多的人死亡。他说这个谭德赛，如果他的手下给他一个正确的分析的话，他会做得更好的。但现在呢，他明显做的事情都是以中国为中心的啊。他刚之前还说这个东西不会人传人呢，他就想整个把这个不需要关闭国界呀、但是我关闭了国界，你看当时我做的决定多么正确。他实际上是在政治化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任何一个声明和决定啊。你看我每年给世界卫生组织多少钱、他们居然没有干活，他竟然这个不断的这个出台一些这个对我们美国非常不利的一些政策，却帮助中国。中国只花了这个4200万，我们花了一年花了这个4.5亿啊。但是很明显这是不对的，这对我们来说是非常不公平的，而且对世界也不公平。就是有几个不断的报道说，这个你的女婿库什纳和他的团队啊，也在打算建立这么一个全国的这个病毒的这个数据库，但是我没有听说过这方面的报道。那我觉得这个我虽然不太了解这个具体情况，但是我听的感觉非常的有科学依据啊。So some people are concerned it would be like the post 9/11 Patriot Act that it ultimately led to the FISA abuse. Are there any? Are you concerned FISA about abuse that? Of which I was the one abused, and a couple of other people. In all fairness, no, I don't know anything about it. I haven't heard it. I mean, I'll speak. 但我没有这个具体了解这个情况，我还没听过，但是我会跟他说的。小的赌场啊。和企业，在这些，就是说目前这些小的赌场和小的小业主啊，不是很高兴啊，因为他们可能拿不到这个政府新近推行的这个工资保护的方案了，可能会帮不到他们。但是我会看一看这个，我会具体了解一下这方面的情况的。我不介意这样做。目前没有人给我反映这件事情。内华达是非常好的一个州，他们做得非常棒。但是说，就是说，你说美国公民是不是当时以后会不会听你说这个关于经济方面的重新开放的问题？还是说你做这个决定，还是要求跟让这个当地政府做这个决定啊？我们的美国公民做得非常棒了，他们很自觉地待在家里面，这个实行这个居家令啊，对吧？就是说，这之前如果没有要求联邦政府没有要求各个州啊也实行这个禁足令的话，那我们当时的预计可能会有200万人就感染死了。对，如果我们不 close 不关闭的这个我们的日常的经济啊和生活的话，改变我们的这个行为啊，那。这个死的人就不得了了。我不能告诉你这个具体的哪一天啊。
start going up if we're not careful. So we have to be careful. 但是我们要非常的小心的，继续的监测这个更疫情的更新，还有这个数据模型啊，给我们的这个曲线。Like we have all our lives, this is a very unique thing. This has not happened anything like this of this magnitude since 1917. 但是我们之前从来没这个遇到这种事情啊，从1917年以后啊，这个规模太大了。Yeah, no, people.那么很明显，人们想回到正常的生活，大家坐在一起啊，这个吃个饭啊，看看球赛啊，对吧？我们当然想回到这个以前的这种正常的生活了。但是我们可能会这个比较谨慎啊，缓慢的逐渐开放的。1917. That's something. That's a long time ago, and that was a horrible thing. Jim, go ahead. Yeah, I wanted to get back to something you were saying yesterday about people going to Wisconsin and voting. Yeah. 昨天你说的，有些人跑到威斯康星去投票。这很明显，这个当现在投票啊，确实比较危险。如果他们通过这个邮寄的方式投票的话，可能就又可能出现这个作假的情况。你能够说明一下这个通过邮寄的方式能够产生更多的这个欺诈的作假的，你是怎么得出这个结论的？你的你有什么证据吗？我会给你提供一些证据的，我们有很多证据。比如说在这个加州啊，我们就有这方面的这个通过邮寄投票就作假的这个情形。这个就比如说在加州的话，这个司法部门就已经裁决了，当时刚才可能有上百万的这个投票是作假的。我们投票的这个机制已经上百年了，是吧？你既然提到了这件事情的话，那像我的先处在我这个位置的呢，But they have to be very careful because you know the things with bundling and all of the things that are happening with votes by mail. 就是说，就如果你是个年老的人或身体不便的话，确实这个，亲自去投票不太方便。但是我要警告你，就是说这个通过邮寄的方式投票的话，会有很大的这个作假的风险。对，我等一下你会看到我们可以提供的这个证据的啊。First of all, we should have voter ID. When you vote, you should have voter ID. 我明显的话，你要去投票的话，你就应该有一个这么一个投票人的这个 ID 身份的证明。现在这个我们的国家有很多这个投票作假的这个情况。The only way that we can track these millions of doses of hydroxychloroquine that are being distributed across the country is through the e-health data system. 所以目前我们来这个追踪这个氯喹啊，是怎么样发放到当地的这个信息啊？是通过这个网站。All through the country, it's being distributed in large amounts. We have it coming. 目前来说，我们已经给这个美国各地啊分发了。大量的这个氯喹的这个药剂，现在我们的这个大概3000万的这个氯喹的这个药物啊，已经在不断的减少了。我不是医生，但是我有常识。但是我们明显的这个药物是管用的，我们看了非常好的这个正面的治疗效果。
working to provide it in many different ways. In many ways, we're in certain instances, we've been asked, in the case of Michigan, we've been asked who the governor of Michigan would be a fan of it.他之前呢并不喜欢，他并不喜欢这个氯喹作为药物，但是他本人用了就很管用啊。那么很明显的话，这个每个州如果请求需要我们这个氯喹的话，我们就会给他发放到当地的。很明显，世界各地呢，就人们都在关注我们每天做的这个新闻发布会。你从哪来的？哦，这个是个台湾的记者啊。我有两个问题。法国总统马克龙。啊，就是马克龙说欧盟的话已经开始把这个救援医疗物资啊，运到了这个伊朗了。但是对他如果给他伊朗送这个医疗物资的话，我并不介意。第二个问题是关于美国的大选。Bernie Sanders 已经退选了。他没有退呀、啊。他要仍然保持自己的这个投票人的这个代表吗？选举人投票是吗？如果你保留自己的这个投票人代表的话，那不意味不是这个。退选的意思，这是一个非常这个奇怪的事情。Joe Biden a long time ago, there's something he feels is wrong. Why isn't he'll come out? I'm sure he's got to come out at some point, because he certainly doesn't want to see me for four more years. We're not. 很明显 ，Joe Biden 呢，目前看到我在连任四年。I'll tell you, it does amaze me that President Obama hasn't supported Sleepy Joe. It just hasn't happened. When's it going to happen?这个很明显，这个会让我非常惊奇的，这个奥巴马竟然没有出来，这个给这个挺这个 Joe Biden。Standard fare today I watched, and I hope that a lot of Bernie Sanders people, just like they did last time, we got a tremendous percentage of Bernie people, and I think they voted for me largely because of Trey. 就像上次一项这个 Bernie Sanders 的选民，就在上一次的大选的时候，其实投了我的票的。The difference is I've done a lot about it, and I'm doing more about it, and we've made incredible trade deals. 很明显的，我这个在商业方面更在行啊，我跟这个中国啊，做了非常好的这个贸易协议啊，而且我们的这个北美自由贸易协议也改版的话也，我们也非常棒了。而且中国已经大概花了这个2500亿的美元来买我们的农产品啊，大概400亿到500亿是从我们的农民这儿买食物的。Bernie Sanders 的选民是非常好的选民了，但是我看他今天这个，我看他这个 Bernie Sanders 做的这个演讲，就是让我觉得很惊讶。他还想保留自己的这个选举人的代表的这个票仓是吧？哦，好，那个文琪你来。What is your message to them ahead of their meeting tomorrow? Will the U.S. consider a coordinated cut of production?文琪在不在？We already cut. You know, we're like very market oriented. If you look at Texas and if you look at North Dakota and if you look at some of our states that do this very well, they've already cut way back. You know, they cut back automatically. But in the case of Russia, in the case of Saudi Arabia, 他在问一些这个美国目前能源公司的问题，就是说他这个德州的一些这个能源石油公司啊，他们已经在减产了。但是现在那个俄罗斯跟这个沙特阿拉伯之间的这个石油的竞争啊，它没有这个达成这个没达成一个一致性的意见，所以是造成这个没有减产，反而造成了这个石油原油大量的这个降价啊。他们把这个大量的石油冲击这个市场啊，所以说这才造成当前的这个局面。这个目前的话，希望他们这个谈判的话出现一个好的进展。
我非常讨厌这个 OPEC 了，非常不公平的这么一个组织。因为这个 OPEC 是你搞内部搞内部交易的。因为我们美国其实有非常更加强大的这个能源的资源啊。我不想这些这个能源商业能源工业的这个工作丢失掉。希望这两个这个两大石油国能够达成一个协议。就是美国人现在都迫不及待想回去工作了，你能不能给我们一个预期啊？什么时候开始可以回到工作？4月30号吗？Can you give us a more specific date? Will it be May 1st? I had a date, and I thought it was a very aspirational date. It's turning out to be very interesting because a lot of good things are happening by Easter. But I had a very aspirational. 他说他当时想是这个周末就要开放美国。By Easter, but I said, well, wouldn't that be great to shoot for Easter? That would be a great day.但如果这复活节的话开放的话，是不是更有这个宗教性的这个纪念性的意义？但是我后来被批评了。我这是只不过是当时一个非常这个强烈的这个建议的这么一个重新开放的日期。但是我们重新看了一下我们的这个模型啊，给出的这个疫情走势的这个曲线啊。所以我们就重新延缓了，重新延长了这个，推迟了这个重新开放的时间啊。And now we're building another 1,000. And I said, listen, is there a way that we don't build? I don't want to build them if they don't need them. In New York, the Javits isn't too heavily used. 比如说路易斯安那的话，我们已经连续给他提供了就是数千个这个病床位了。We now have the ship set for COVID. 像比如说在纽约的话，现在这个 COVID 的这个会展中心的这种临时医院的话，我新增加了大概将近3000个这个病床，而且这个港口上的这个福卫号的医疗船的话，也开始正式的接收病人了。所以，但是我现在没有连续的收到他们的电话，要求增加新的呼吸机了。现在我们制造了非常多的呼吸机，我们会把这个呼吸机给去我们的盟友的。这个呼吸机非常昂贵，而且非常复杂的制造。我很想帮助别的国家。我们刚把100台呼吸机送到了科罗拉多。他们的这个参议员非常的棒，他给我打电话，昨天晚上的时候，你能给我们拿送去100个呼吸机吗？然后我们就送去了。现在目前呢，我们在这个医疗床位啊。呼吸机的这个供给方面的话，我们干的还不错。现在看，我们已经提供了大概5亿个，啊，接下来的5亿个口罩、口罩、这个手套啊，还有这个衣服啊，就会到位。接下来我让这个副总统这个来给大家讲一下，然后接受大家的提问。Well, good evening, everyone, and to our fellow Americans out west, good afternoon.
we find ourselves in the midst of a very tough week for Americans in areas most impacted by the coronavirus. The New York City area, New Jersey, Louisiana, continue to focus resources and attention on those areas. And I know that the hearts and prayers of the American people are with all of those communities. But in the wake of more than 1.9 million tests, we see more than 400,000 Americans have tested positive for the coronavirus, and sadly, we've lost more than 14,000. We grieve, but as the good news is, those who have no hope. 这种40,000个新感染的病例，同时也失去了大概14,000多个生命，我们感到非常伤心啊。I spoke to more than 10,000 faith leaders, and we were able to express to them our gratitude for the way that they're strengthening the communities that they serve. We also find hope in the numbers that Dr. Birx will continue to reflect on today. For as Dr. Fauci explained yesterday, and in the days before, the losses, as grievous as they are, that we are seeing today, are a reflection of people that contracted the coronavirus in many cases before strong mitigation steps were taken, before the guidelines for America fully took hold. The cases, however, and the new cases and the hospitalizations are in fact a reflection这个新的感染人数和这个医院的救治人数呢，又反映了。我想要总统重复总统和其他医生的话，美国人做得非常出色。A great progress, low and steady numbers in the states. 我们看到在加州和华盛顿州疫情发展缓慢。New Orleans Metro, 还在大纽约地区、底特律、波士顿等地那些疫情高发区，看到疫情在减缓。Encouragement that we may be reaching the point where the impact of the coronavirus is beginning to. 我们就希望这个疫情的增加的趋势会减缓。所以一定要遵守每个州颁发的规则，并且遵守白宫颁发的规则。那今早我们得到简报，费城，那好像看到费城他们的疫情有所增加，那我们给他们保障，一定会提供所需的帮助、物资和器械。And to some extent, even Pittsburgh do not have to endure what other communities before them have had to endure.那我们希望匹兹堡也不要重蹈那些重疫区的覆辙。那我们的国会议员们，我们向他们表达了感谢，尤其是发言人南希·佩洛西。我们在工资保护法上也做出了更多的举措，那有几千个可以贷款的公司，他们会给这些企业来贷款，并且这些贷款是不需要还的。FAQ, frequently asked questions document. 我们也增加了那些常见问题的 closing documents for completing loan applications. 这样可以帮助很多人回答他们的问题。At treasury.gov and SBA. 在 treasury.gov
这个网页你可以看到。那 Birx 医生他们也讲了今天的疫情的数字，并且我们有这个飞行的计划，能让把重要物资送往那些最需的地方。Remarkable to think, more than 50,000 Americans brought back home through nearly 500. 非常值得表扬的是，我们从很多国家把我们的公民都送回来了。接回了美国。我们也跟这个医院 Henry Ford 医院的医生有交谈，并且是有关氯喹的临床实验。They had a rather overwhelming response to the initial trial, which is beginning this week. 那这周的3000人的临床实验得到了强烈的反响。What the president of the Henry Ford Hospital told me is that Henry Ford 这医院的医生告诉我们，他们想增多临床实验。Several more clinical trial paths to look at impacts on particular. 那么我们要给不同的年龄群和族群来测试这些药物。In the category of supplies.And support. The president, as of today, has signed 52 declarations. Vermont was the latest approved. 总统也颁发了很多命令。National Guard that are aiding in coronavirus response. On the critical subject of ventilators, we do have currently more than 有关呼吸机，我们现在有好几千个在联邦的储备里。我们今天还给科罗拉多州运去了一些。我们现在已经开始输送新造出来的呼吸机。National stockpile, and as the president said, we'll be adding newly. 就像总统所说的，我们不光有联邦储备，还在储备里增加新建的呼吸机。Reaches critical.并且输往最需要的地方。那空中桥梁他们也把所需的手套等物资送往各地。美国人民会非常骄傲，能够看到这些资源源源不断地送往各地。With the guidance of our scientific experts to the communities, 并且根据准确的数字把这些物资送往最需要的地方。Requested that CDC and our team. 我们昨天也要求 CDC 他们把数据整合，而且看有关非疫在这次疫情中所受的重创。We'll be speaking with leaders. 我们与非裔的社区领导有交谈。Dr. Fauci will reflect. There are have been historic challenges in the health. 在我们的非裔族群里，历史上就有这个医疗方面的挑战。I'll just say from my heart to all of our African American family members now more than ever practice the guidelines.Look after those most vulnerable people that have underlying serious health conditions. It's more important than ever that we all. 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些重要的规则来执行。I'm going to have after we hear from Dr. Fauci and Dr. Birx, I'm going to ask Dr. Redfield to step up because. 在我们听取 Dr. Fauci 和 Birx 之后，我们要让另外一个医生来给我们讲话。是有关那些已经感染却没有症状的人，没有发烧。
present moment, the guidance is that if you've been in proximity to someone who tested positive for the coronavirus, that the guidance is that even with critical workers in industries from healthcare to food supply, that you ask people to stay home for 14 days. 在餐饮业工作的人，让那些人都应该待在家里。There would be an opportunity for those people playing such an incredible role. 那我们要颁布新的规则，让这些重要岗位的人能够继续工作。Finally, let me just say again how. 最后我要讲，我们对美国人民的表现非常的敬佩。Each and every day, as we see.The beginnings of encouragement. 每周我们都看到令人振奋的消息。现在我们看到入医院的人数也少。We all hope it is a. 我们希望这是一个继续的趋势。It's an encouragement to every American. 所以每一个美国人都很重要。不仅是为了自己的健康，也为他人的健康来遵守这些规定，这样让最少的美国人感染这种病。这是比普通的流感三倍多的传染力，所以这是关乎于保护你自己的健康，也保护我们的医疗人员，这样我们的医疗系统不会被压垮，而且他们就可以救助他人的生命。所以我们就是在救挽救每一个可以挽救的生命。那每一个人我们都要守望相助，来保证最少的人感染。所以请大家继续遵守这些规则。感谢副总统。这是 Burks 医生。我接着副总统讲。我们一直说为那些陨落的士兵来和那些不幸去世的人们向他们致敬，还有那些去世的医疗人员。我们知道那些年长者他们的风险最大，所以我们一定要坚持做好我们每个人的工作。我会跟你们讲一些数据。那些在重疫区，纽约地区，包括北泽西和罗德岛，现在还有10,000多，而且是每个人还需要继续遵守规则。在新奥尔良，每天都有800多例。那底特律有1400每例，每日。芝加哥1200每天。然后有测试中有在波士顿有18%，加州和华盛顿州比较稳定，所以他们每天是大概350例新增病例。并且他们这个测试显阳性的在9%左右保持。
imagine what we're talking about. New York. 所以我们讲从纽约州他们测试从40%的 LA metro area of 800 cases per day and 9%. So this 下降了。When the president talks about reaching the top and coming down, those are the kinds of things we need to see. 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说的从高峰往下走。And the only way we will see them is if every American. 所以我们一定要每个美国人遵守规定。那在费城，我的家乡这边有每天1400例。然后鲍的摩和华盛顿首都那有大约500例每天500和200鲍的摩在鲍的摩500华盛顿首都200每天所以我们在看各种的数据有关住院率这感染率等等今天我还跟一些儿科医生来And with the American College of Obstetrics and Gynecology, behind the scenes and working every day are the pediatricians. While this is happening. 那对于每一位孕妇，我要告诉你们，让你们安心。他们已经把很多的有用的规则颁布了，来帮助所有的孕妇。所以怀孕的女士们不要错过你们的医生的那个，还是要去你的医生，去见你的医生，按时去见你的医生，并且你的医生让他确保他们在你们生产的时候他们不去医院。那最后我就要结束的时候，我要感谢美国人。那我每天的死亡都是对我们来说是严重的，所以我们立志于为每一位病患提供最多的帮助。This is how we can honor them, is to make sure we continue to put, as Dr. Fauci always says, put just 就像 Fauci 医生说，我们一定踩上油门，尽我们所能，对于那些已经有的健康状况，还有这个肥胖症啊、心脏等等疾病。无论你是什么年纪，你一定要遵守那些规则来保护你自己，因为有已经有病症的人更容易感染和情况变糟。所以我们一定要保护那些最需要我们保护的人，并且我们要互相保护。好，下面请 Fauci 医生。我要接着 Burks 医生所讲的，那从整个的感染到患病到医治到死亡，这整个的过程，现在我们知道我们所做的防御举措是有效的，但是我们必须要几周后才见到果效。我们每个人 在讲台这里都是要请大家都要遵守，并且每天我们都看到住院率的改变。
So I say that, but I drop back a bit. Don't get complacent about that. Because what's going to happen 2.5 weeks from now? 请大家不要放松，因为我们两周以后见到的结果就是我们今天行为的影响。It's what happens to you after you get infected. And this infection is just emphasizing. We need to keep mitigating. We know that this is something that is a strain on the American public. But it's just something that we have, not only the only tool. So, 避免感染是最好的。Shift a bit to what we said yesterday regarding the African American community. It is very painful. 有关非裔族群，非常让我们痛心，看到这个某个族群，特别是非裔族群，有这个多的感染率和死亡率，他们的社区的重创远高于其他族群和社区。Which essentially preys in its ultimate deleterious effects on people with those underlying conditions. 而且这个病毒是对那些已经有其他病的人身上就更容易恶化，特别是在非裔族群里就更加显著。所以一定要尽你们所能保护自己。还有你身边那些高危群，高危的人群。People who have these underlying conditions, because we are not going to solve the issues of health disparities this month or next month. 因为这月和下月我们都无法解决这个疫情，但是我们能够做的是预防，特别是那些高危人群。Which is much, much more deleterious. 预防他们受到感染。So I plead with all of us in the population, but particularly for those of us, our brothers and sisters in the African American community. 但是特别要保护那些容易感染、容易恶化、病情恶化的人。Why they came down with the projections? Because remember, 要记住，我们对以数字，所以那些数字要改变我们这个模型预测的方向。就像 Burks 医生所说的，我们一定不要松劲儿，一直要把这个脚踩在油门上，不要松懈。谢谢副总统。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s we can do is keep our critical workforce working, and I think you heard it said. 强调最重要的就是让我们能够让那些在关键岗位上的人继续工作。Obviously, first responders, 像这些医疗人员，还有那些给我们提供食物的。CDC, 我们现在在看如何。维持那些的工作，并且让大家能回去工作。所以我们给很重要的这些医护人员发布了规定，那这些在关键岗位的人，他们要知道有的是不显示症状的，所以他们一定要有更严格的规定。Take their temperature before they go to work, wear a face mask at all times, and practice social distancing when they're at work. 有的人是要每一直要工作的时候一定要戴口罩的。Is we want them to stay at home. 如果生病了，他们一定要居家隔离。Share objects that would be.并且减少触摸脸部。那在第二页，我们告诉那些雇主，就他们如果雇佣这些关键岗位的人员，他们应该如何做。如果雇员生病了，一定让他们马上回家。In the buildings and increase the frequency
并且要这个空气的流通等等，保证这个建筑里的空气是新鲜的，没有受感染。所以这都是今天 CDC 发布的新规定。那这个副总统想是可以到 cdc.gov 上看这个新的规定。问题，有这个五亿个口罩。The focus has been to make sure that our healthcare workers and our healthcare system. 副总统说，我们的医护工作人员，他们最需要这些，所以我们从各地收集来的口罩首先要运往医院给这些最需要的医护人员。我们知道美国人现在有越来越多的对口罩的需求，但我们首先要保证的是我们的医护人员他们有个人防护的用具。Kansas Governor Laura Kelly says that she has put in 7 requests to FEMA for supplies from the stockpile. 那有一位州长，他说他给 FEMA 紧急事务署七次要求物资。副总统说，我没有跟这位州长直接通话，我会今晚跟他通话。我们有跟州长进行电话会议，并且跟他们解释了我们的方法。一般来说，如果有这种自然灾害，比如说水灾啊、风灾之类，如果得到批准，那么紧急救助署就会给他们物资。但是这是一个全球大疫情，我们向他们解释，我们竭尽所能到处收集这些设备，我们看每个地区所受到的冲击，然后根据他们的需要，所以我们跟每个州一起合作。那我知道堪萨斯他们这个州做了很棒，有关保持社交距离等。That we may well be to a place where their existing resources and capacities are present, but we want people to know that taking the. 那根据 Burks 医生的建议， healthcare team, 我们专注于那些重疫区，像西雅图、加州，现在大纽约地区等等。我们先要保证那些地区。Social distancing and the work that Kansas has done. There's actually a controversy right now over her order to limit the number of people in religious. 那现在有一个问题是有关宗教聚集，有地方他们限制十人以下。Well, the president's coronavirus. 副总统说，总统要求每个人美国人都避免十人以上的聚集，这是我们减缓疫情的方法。所以我们也给州长这些权利，让他们来下达各州的规定。问题。
总统说有十种药正在临床实验。我将邀请 Burks 和 Fauci 医生来讲，我们现在是有好几项临床试验正在进行，并且在测试氯喹。The FDA has approved what's called off-label use.And so in consulting with your physician, 那你也可以直接跟你的医生，然后看他们能不能给你们开氯喹这样的药。氯喹今天是非常容易得到的，这是一个抗疟疾药。我们现在有四项临床实验正在进行。谢谢你的问题。最容易的方法来找到就去 clinicaltrials.org 去这个网站来。Some of which are randomized controlled trials, which, as I've said many times from this podium, to me is the optimal way to determine ultimately if something is safe. 要达到的目标就是找到那些最有效的药。That is being looked at. It's being looked at against the placebo. It's being part of a multi-arm trial. 那我们就说这些并不是安慰药。那我们想让他们看这些药对每个人的效果。In addition to that, there's what was just mentioned now.That any physician in consultation 那每一个医生和他们的病人交谈以后，可以决定是不是给他们开这种药。所以有两个正在进行，一个是正式的临床实验，还有一个就是医生可以直接开这个药。I want to turn back to the disproportionate rates of black deaths when it comes to the coronavirus. Dr. Fauci, you have been talking about this for a long time. 那有关于非裔的高死亡率。But if we knew that blacks disproportionately have fallen into that category, why would the CDC prepare? 你知道他们有的是已经有其他的病。但是我的问题是，为什么 CDC 不早做准备？那发起医生说，我就要从另外一个角度看。The disparities that exist are not anything that started with. 那他们现有的那种病状跟这个疫情并不是那么直接关联。我们现在可以做到的就是尽量保护那些已经有其他病症的患者。Unfortunately, the African community has a much greater proportion population for 那些非裔的族群，他们身患其他病痛的比例比较高。所以我们想让他们知道，我们竭力保护他们免受感染。Inadvertently and innocently bringing the infection to people who have these underlying conditions.救助那些重症患者。那有关这一百个呼吸机给了科罗拉多，但是其他州他们可能也想要，但是有其他州好像比那个科罗拉多州的患者要多，就意思就是为什么科罗拉多得到了，其他没有。得到这些呼吸机。副总统说，我们现在看到一些令人比较乐观的数字。所以我们不光是为了科罗拉多，还有给每个州，我们看到这些比较乐观的数字。那包括纽约、新泽西这些重疫区，他们好像都有。还有包括丹佛，看到了一些比较让人乐观的消息和数字。所以我们现在就有办法腾出那些设备，
送往那些更需要的地方。那我想问，这是不是有这种偏心啊？我们的这个标准不光是就是发病人数，还有关于这个医院的他们的他们的那些设备啊。但是有的州他们本来就有不少的呼吸机。所以我想丹佛和科罗拉多他们可能就是根据这个模型得到了多更多的呼吸机。A few cases more than Colorado have all received ventilators, except for. 比科罗拉多数字多的州都得到了更多的呼吸机，除了德州以外。Texas is very early in their curve. 德州他们是在还在这个初期，疫情发展的初期。That we have to follow independently, or we would be making general decisions rather than specific decisions by geography. Mr. Vice President, follow up on the church's question. You're obviously. 有关教会的问题，你是一位非常虔诚的基督徒，那你会去教堂吗？这个星期天。那你想同样的事情发生在其他的州，就是无论这个当地的规定如何，就是要不要去教会。副总统说，每个教会请听从你们的地方政府，所以我们可以有不超过十人的聚会，并且避免不需要的旅行。所以我们遵守规定已经成效显著。Many people, even at this hour, on the East Coast, are beginning to sit down to a Seder dinner. Now, Passover. Guidelines, put those into effect, and know that in so doing, we'll hasten the day. We'll hasten the day that we put the让这些疫情的过去，让我们能够重启我们的国家。现在有一些阴谋论有关这个病毒。他说这个死亡人数可能被夸张了，有的他是因其他原因死亡，也被列为因为这个病毒死亡。Say to those folks who are making the claim without really any evidence that these deaths are. 那这些提出这个阴谋论的人，他们并没有具体的证据。Die from a number of factors.But had coronavirus or being listed as coronavirus. 他们可能有其他的死因，但是最终还是列为了这个因为病毒而死。Yeah, we've been hearing the converse too. That we've been hearing both sides of that. You know, I think we've made it very clear. I think every time I've been 每次我在这里都清楚地表明 most of the people, and we talked about the Italy data, the majority of the Italians. 当我们谈论意大利的数字的时候，那些逝去的人，我们在一开始就说他们的死亡都是因为他们有其他的健康问题。In fact, it's the opposite. Having that underlying condition, 所以有现已有的问题会让这个人更容易死亡。一旦感染病毒 ，we see a lot of vasculitis where Tony and I came from.
Tony, actually, Dr. Fauci started in the vasculitides and Wegener's. So, I mean, these are things we have studied for a long time. We are trying to understand the pathophysiology, but what we can tell you is... 现在我会告诉你，如果你有这哮喘病，这些，还有糖尿病等等，就把你列为这个高危的人群。Jim, just to add a comment to that, because, you know, having been through other serious issues, particularly the very painful early years. 我曾经跟这个 HIV、艾滋这些病毒打过交道。Conspiracy theories when you have very challenging public health. 那是非常。They are nothing but distractions. You know, I can assure you, we have so much to do to protect the health and the welfare. 我们一定致力，一直致力于保护。美国人的健康，所以我们一定要现在不要关心那些阴谋论，要专注于保护人。Performed because some of the labs, the machines aren't running. Did you want to clarify that? What did you mean by 80% weren't running? So I have a call with them at 8 p.m. tonight. 他说你讲有80%这个测试的这些实验室，他们好像没有在测试。那这有一种机器，他们可以测试很多。我现在在致力于把这个 Abbott 这个测试机器把他们送往每个实验室，所以那些机器已经送往了各地，所以他们可以把每一个医护人员都测试一下，如果他们提高利用率的话。所以今天晚上八点我会跟他们谈论有关此事。Well, I asked the vice president to give me a chance to talk to my colleagues first. But we have a call with the CEO. 我们跟那些医院的负责人明天要交谈。副总统说，我们现在有这么多新的测试方法，我们刚买了1200台这样的机器，并且每天都可以测试大量的试剂。我们一定要有这个了解这些实验室，并且我们短期的目标就是要大量的美国人都要得到检测，而且对于那些还没有看到爆发的疫情爆发的州来进行一些检测。As we go forward, once we, as you know, I think President Trump said today, nobody wants to open the country up more than him. 就像总统所说的，他是最最想让这个国家重启的人。Putting the health of America first, and 所以我们一定要在保护美国人健康的情况下来重启我们的国家。That will allow us to do what these experts call surveillance.所以我们可以用这种检测来早日的把这个疫情放到我们让它成为过去。CDC can do what it does so well, and that is when a particular disease emerges, CDC surges personnel does contact tracing.并且有新疫情爆发，就让 CDC 可以追踪这些人，看他们是不是有感染其他。那 Abbott 这样的快速测量机器已经分发到各地。
那对于每位美国人，我就想向你们表示感谢。我知道我们心痛。Every American who has suffered loss, that we're with you. 对那些失去家庭成员的人，我们与你们同悲。And we'll continue to work our hearts out to make sure these incredible healthcare. 并且我们竭尽全力保护那些医护工作者。让他们能够得到应得的支持和保护设备，让他们可以安全地回到家。所以之后的22天是非常重要的，一定要遵守规定。那你可以去 coronavirus.com 来印一份。你听到了专家的建议，也听到了我们的总统的建议。加州和华盛顿州他们疫情的减缓就是大家共同的努力，所以我们一定能够让这个疫情减缓，而且纽约州、新泽西等地的这个疫情的减缓也是看到这个成效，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要遵守这个规定，每一天。好，谢谢大家，明天见。